这会不会就是我这次看到的富士山？小花，小花，叫富士山出来吧！来，这里就是他饭店必开的打卡点之一。Coffee cup before the day begins. Don't go, stay a while. We'll slow it all the way back down. 大家早安，今天是我们在日本的第6天了。那我们今天的行程呢，就是要从上野这边租车，然后自驾前往富士山。但是今天依然是个下雨天。我早上看了那个富士山的即时影像，今天基本上就是雾茫茫一片。希望这一次赏樱跟富士山的行程可以一次满足，不然有可能还会再来看富士山。这辈子一定要看一次的吧。那就要跟我们住了5天的房间说拜拜啦，转一圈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其实也没有多大啦。拜拜。住了5天就有点像家一样。那我们就出发喽 ，Go Go！好，我们来到我们这次的租车中心。我们这次租的是Nippon Rent a Car， 这念Nippon吗？这个营业所的空间其实蛮狭小的，所以我们大家的行李箱都停在门口，包含我也停在门口，我就不进去跟大家挤在一起了。那好处是呢，这间就在我们饭店的对面而已，走过来才1-2分钟吧。所以如果你跟我们一样住在三井花园饭店，又要租车的话，可以考虑一下这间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把三井花园饭店的贴纸贴在我的行李箱上，觉得贴纸非常的可爱，然后住了5天也挺有感情的，就让它陪着我继续走下去吧。我后来知道为什么上野有一大堆熊猫的装饰了，因为原本上野动物园是有熊猫的，然后那个熊猫是一对双胞胎，可是就是在今年的年初，他们还给他们原本的国家了，所以这是一个蛮哀伤的故事。现在上野这边没有真的熊猫了，那但是就是有留下他们曾经在这里的痕迹。我们终于租到车子了，其实程序也蛮简单的啦，就是他会跟你说明一些注意事项，因为其实之前在网络上基本上都已经申请过了，只是他刚刚问我说那个 ETC 卡，我想说我好像记得我没勾啦，然后他就跟我解释一下这个，后来我有点听不太懂，我就请经理帮忙一下。反正呢，他就是说，问我要不要租这个 ETC 的卡，对，但后来我觉得好像要注意一下，因为我们会走高速公路，他有问我说你要在哪里还车。对，我说我会在成田机场还车，所以他就说明了一下那边的地点，还有一定要加满油，然后还要加什么油。基本上大概租车程序都是这样子。这是我们第3次在日本自驾了。对，因为他知道我们要去富士山，他说现在市区会比较挤一点，叫我们开慢一点。听说会开蛮久的。没错。因为他很热情的接待我们，然后他好像就是要引导完我们之后，他才可以离开，所以我们只好先开出来，再做第2手准备，因为我们还没出入目的地。他这个有倒车显影，真好，我喜欢。然后这辆车看起来虽然不大，但其实脚的空间是有的。当初租他好像说可以放下2个行李，他说这个可以压平那个就是后座，然后我们2个其实是 OK 的，但是如果要3个人可能就不建议了。因为今天下雨呢，所以我们富士山的行程就做了一些调整。我请 Gemini 推荐我下雨天可以去哪，我们就不爬上去那个300多阶梯的神社了，我们要去这个富士大石花园平台，我们就去这边走走逛逛，它有卖一些纪念品啊什么之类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咯 ，Go Go！
Hello， 大家，开了2个多小时之后，我们来到富士山这边的第一个点。那我介绍一下这间店，它是富士山这边特色的餐点啊，蛮多人会来这边吃的。那我们来的是东链路的分店。为什么要选这间呢？因为它的造型很特别，它的建筑物呢是像一个云朵一样的存在盖在这里。然后它特别是它里面是没有柱子的，所以它这栋建筑算是蛮有特色。推荐必点的菜色呢，就是不动明物博托面，是山梨县的乡土料理。它的面条是手工揉制不规则的形状，它是很多蔬菜，然后完全没有肉。我要哭了，我是无肉不欢的人。好，没关系，它还有别的东西，除了这个博托之外呢，它还有黑糖豆皮寿司，就是用黑糖去熬煮的，比较特别。然后，如果你敢吃马肉的话，他们还有一个特色是生马肉，或是炖土鸡内脏。生马肉是富士山周边非常高级的下酒菜，炖鸟内脏是嘉福地区的 B 级美食冠军，口味偏重。那我们就先进去点餐吧 ，Go Go！这里很热闹哎，他们好忙哦，跑来跑去的店员。但我发现这边很有趣的是，它外面很白，里面已经黑了。给大家看一下这边建筑物的里面，它的墙面已经有点脏脏的了，可能做吃的纯白不容易维持。然后这边还有卖一些可爱的花布，还有卖生面。应该就是它那个博托的生面吧。这边还有它的调味料。其实整间店面的空间还蛮大的，所以店员走路的时候都要用跑的。来了，这就是刚刚传说中的黑糖豆皮寿司，是用黑糖熬煮的，颜色偏深，吃起来会有一种浓浓的甜味。等一下就来吃吃看。平常最爱吃豆皮寿司的男人。让他吃吃看，这有什么不一样？比较甜一点，然后它的饭也稍微比较软一点。那我吃一小口看看。我平常是没有特别爱吃豆皮寿司的。它是饭是比较软一点。而且我觉得它的豆皮是有一点点汤汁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可以点点看。因为它这边其实也没有太多选择，它的菜单就很简单，所以你一开始来的时候，他就会直接问你说那一锅你要几个。但生马肉我有点不敢吃，虽然我是很想要吃肉的人。有人吃过马肉吗？可以跟我们分享，你觉得好不好吃？来了，我们的博托。哦，其实它没有像面疙瘩那么粗啦。它只是那个面条不像我们常见的那一种，它的形状再有机一点，然后它是这样子一个大铁锅，其实看起来分量还蛮足的，里面非常多的青菜。那我们现在就来享用它。但我觉得它这个面条还不错，是它有吸入它的汤汁，所以面条本身吃起来不会像白面一样但弹。汤头也很浓郁，没有因为它是只有菜就变得很清淡。哦，然后我刚刚查了，听说马肉其实很好吃，大家有机会可以试试看。这汤匙好小，它应该是有点辣的那种七味粉，加一点看看。加了之后会味道更有层次，但是我觉得它的辣度，像Jack这种的应该没办法吃，他平常不吃辣，我只能吃小辣、微辣这种程度。我觉得加多了会有点辣，但是对于爱吃辣的人来说应该不错。我们吃完了，总共花了多少钱？3510元日币，2个人的话是700多块左右。我觉得其实还蛮好吃的，因为我刚进去之前说我是无肉不欢的人嘛，因为我就怕它会太清淡，
但是其实实际上吃起来，我觉得它还蛮浓郁的，就是它连那个面条都是吸饱了酱汁，然后有点狗狗的，我觉得可能是那个南瓜的关系，所以我觉得它整个的味道是很丰富的。然后那个豆皮寿司很多汁，你觉得推荐吗？我觉得蛮好吃的。然后呢，它这栋建筑就是刚刚介绍很有特色嘛，白白的很可爱。如果富士山有在的话，其实是应该有机会拍到它跟富士山。哦，真的吗？它会在富士山哪里啊？但其实我现在根本不知道富士山在哪里。好吧，看起来全部都是云雾啊。不过呢，好消息是至少现在放晴了，所以明天应该是真的有机会。希望有机会拍到。对啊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再去下一个点，至少现在没下雨，下一个点会比较漂亮。他本来专门奶油推荐我2个点，一个是那个介绍富士山的类似博物馆那种感觉，另外一个是户外可以走一走，然后也有一些小店的地方。我本来想说，万一这一趟真的看不到富士山，还是我要去博物馆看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来到了下一站，这一站是富士大石花园平台。花园有一颗很漂亮的粉红色樱花，这个我们前几天看到的都是白色的，然后它这个居然是粉红色的，我觉得很漂亮。这个地方就是纯白欧风小木屋跟石板小径组成的聚落，就是有很多小店可以逛逛，然后它的建筑物本身也蛮漂亮的。那在这个樱花的后面呢，就是我们的富士山。谢谢啊。富士山先生今天没有露脸，他今天很害羞了。对，不过呢，好消息是现在天气感觉越来越好了，应该是有机会了。希望那片云赶快被吹走。那我们就来这边走走逛逛，然后跟这个粉红色的樱花拍个照。从小花视角看富士山，我们每天都在看。小花小花叫富士山出来吧。其实我觉得这个点还蛮值得来的，就算富士山没有出来，有花也蛮漂亮的啦。当然，如果一切都是有富士山才会更完美。我觉得他这边如果再种一些向日葵之类的，可能会很美。向日葵？对呀，我觉得郁金香也不错。不过它现在这些花也都蛮漂亮的，只是它就是有点一小球一小球，它可以把它维持这样一小球一小球也蛮不容易的，长得挺好。再吹走这样子的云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了。我们就在这里守着它。好啊，我们先去逛街了。守候富士山的人。刚刚薛可说，等下听到有人大叫的时候，我们就知道出来了。一定的啊！大家说哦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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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因为这个东西就是稍纵即逝。这里风真的很大。刚刚我们在拍照的时候，我一直听到后面有一个小小声的 "Excuse me, excuse me"， 我以为是有人要借过还是要干嘛，结果我们一回头是一个漂亮的外国小女生想要请我们帮她拍照啊。她可能看 Jack 拿相机就觉得啊，这个可以叫她拍没错。最后是我拍的，希望他满意。我们来逛逛这边的纪念品小商店，有卖一些日本的小花布，富士山的碗跟杯子，这个我倒是蛮喜欢的诶，它很轻巧，然后这边还可以扣，它应该就是露营用的吧？这个颜色很好看诶。可爱，站在富士山上的猫咪，这个可以哦，这个可爱。哇，富士山出来了，看到它头了。刚刚真的有听到有人喊啊，立刻跑出来。富士山，耶！本来以为今天的行程没救了。结果它要出来了，这样就会让我们觉得原本的行程到底要不要继续？但是我们决定先去开箱饭店给大家，因为我们的饭店呢也是可以看得到富士山的，所以趁现在它出来，去拍一下饭店有富士山是什么样的感觉，然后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要不要住这间。
，sorry， 是这里。好，那现在就来介绍一下这个房间。我觉得房间一进来就有一种蛮温馨的感觉。那它的左手边呢，这边有一个简易的小架子，我们的毛巾啊、拖鞋跟吹风机都在这边。那如果这边的东西不够呢，我们也可以去1楼的地方自助取用。那我们就先介绍这个空间。右手边这边呢，它的空间设计我觉得都做得蛮好的。这边还有2个可以让你挂东西的地方。打开来呢，里面就是厕所，它是做干湿分离的，很可爱哦。虽然是只有2个人住的房间，但是这边还是有绿色跟红色，让你知道里面有没有人。那在它的对面呢，就是浴室。浴室的部分蛮小巧的，沐浴乳、洗发乳跟乳液，应该是身体乳。这个空间我走进来，它是有往下的，就是有下一个阶梯的感觉。很高应该也没问题哦，它这边是有点下陷的感觉，但是宽度的话是比较窄的。那再来这个左手边呢，就是它给你一个洗手的地方，因为刚刚厕所里面没有。那还有附洗手乳在这边，然后这边还有附纸杯，然后一些简易的东西。右手边这边呢，就是像一个办公桌的地方。有热水壶，然后卫生纸什么的一些说明都在这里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遥控器，这么大一只啊，就代表它功能很多，它这边就可以看 Netflix 跟 YouTube， 所以呢，你来这边也可以看电视。不过富士山如果有出来的话，我们还是去外面看富士山吧。这边就有一个全身镜，下面就是它的小冰箱。它的冰箱里面是没有东西的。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睡觉的空间，就是有一种很日系的感觉。它上面还有那个床头灯。哦，那它上面就有插头的意思咯。哦，没错，它这边就是给你 USB 的插头。再来就要介绍我们房间的重头戏了。我们为什么会选这间民宿呢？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这个窗景，但是它是有分房型的。我们是刻意选了可以看得到富士山的房型。哇，云又散开了，云又散开了，哇！大家有看到吗？在房间就可以看到富士山，哇，不得了这个景。没错，如果你住的房型不是像我们一样房间就针对富士山的话，你一样可以从这个4楼的地方出去，可以看得到富士山。那这个房间开箱就大致上是这样，我们带大家去看一下饭店其他的地方，走吧。刚刚明明都有从这个电梯走出来，却没有注意到这些东西。饮水机就在这里，然后它这边还有提供一些茶包跟咖啡，然后盥洗用品也在这里。下面甚至还有微波炉，所以你有任何的需要，基本上在这一柜大致上就可以满足了。就是毛巾那些的，你要去1楼。那我们现在要去看楼顶的风景啊，它所谓的楼顶是刚好就在我们这一层楼，我们住在4楼。哦，从这里出去就可以。噔噔噔，来，这里就是它饭店必开的打卡点之一。有没有很美？就是在这里拍照。哇！然后现在阳光又洒下来，哇！太美了。然后这边还有做了一个观景窗给你，就好像把富士山框在这里一样。对，所以你的房型如果是没有对着富士山，其实也可以，你就上来4楼看。但是即便我住在4楼，我还是会来这里拍照。好，来拍照。哇，这边有个露台，但是这个上面真的有点压迫，超过173就会撞到头了。这边还有个门牌要小心。哇，出来之后别有洞天呢。哇，他还有做一个野餐区给你。对啊，然后那边还看得到一个，这是什么乐园吗？富士急乐园。哦，你看哦，坐在这边，你看点拿一杯咖啡，再看着富士山，
哇哦，我觉得他这间民宿就少了卖咖啡这件事。那我们等一下应该去买个咖啡回来坐着这边喝就好了。不过今天下雨的关系，它这个假草皮积了非常多的水，所以我们真的是很幸运哎。Jeremy奶没说错，他说下过雨之后会更干净。没错，哇，你看那个山 ，Amazing， 太美了，天啊！哦，看来要一直拍照了。没错，那楼顶就是这样的风景了哦。然后等一下如果还有其他设施，我们再下去拍一下。对，但是大概不多啦，这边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蛮特别的是，它这一间后来好像还有不知道是姐妹民宿还是怎样，他们那边有包栋的。哦，那我们住的是这样一间一间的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拍一拍。这边参与问卷调查可以得到免费的饮料。哦，请帮我筹划。这边是它的公共空间啊。对啊，还蛮温馨的。然后那边有一些点心。泡面啊、啤酒都有。晚上的话，出入的话可以从这个门进来。我们等下就去这个饭店附近，大概走路10分钟的地方。对，那边有一个类似在地的百货的感觉，叫做 Q Star 商场。哦，因为我们本来要去 Phoebe 想说要去别的地方啦，但是他说很早就关门。我们刚刚经过那个热闹的商店街，大概5点就结束营业。所以呢，我们只能改成明天再去哦。还是要去的。看起来是走路1分钟的地方就会到这个 Q Star， 它是开到晚上8点哦。哦，而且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如果你想要找一个地方拍富士山的话，就是这栋 Q Star 的6楼，它还有做一些造景让你拍啦。哦，你就照这样的模式下去拍就可以了。对，我们也可以上去看看，它会不会其实这个门没开？哦，有开。哦，这边有卖很多富士山的纪念品哎。好，等一下再下来逛，我怕我逛一逛太阳就下山了。对啊，这边上6楼的话要走楼梯哦。好，刚刚呢第2个秘密的拍摄打卡景点是在这边右手边的某一栋建筑物上去。如果你也跟我一样看到这个攻略，想拍富士山车站的话呢，告诉大家这个点现在不能拍了，因为它楼下已经有立牌说不是相关的人员不可以上去，所以呢这个点大家就在网络上看看就好咯。那我们现在就去找晚餐吃吧 ，Go Go！ 我们今天的晚餐决定吃摩斯。因为外面好冷哦，然后很多店这边大概都5点左右就关了，所以我们就决定不要浪费时间去找了，不如就来吃摩斯吧。就我觉得日本的摩斯跟台湾的摩斯好像也不太一样的感觉，它是期间限定的起司培根汉堡，我看到它这样写我就点了，而且台湾的摩斯才没有姜汁汽水。Lost in my soul, I'm a travel maker, chasing dreams across these foreign lands with each new sunrise.